12月22号午夜，湖南省的省会长沙有许多外卖骑手结队骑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些骑手身穿黄色的骑手服，骑着电动车，排着队在大街小巷汇聚在一起场面蔚为壮观。他们有人边骑行边喊口号，骑啦骑啦！当然有的是他们喊的，我看有的是旁边围观的人喊的还有人呢在边骑行的过程中间呢边鸣笛，估计是一大暗号然后呢，他汇聚到了一个这个十字路口，那具体的地点我也不是特别清楚他们用那个电动车开始画圈儿，边画圈呢也边开始喊，然后旁边围观的人也特别兴奋这个场景要不介绍背景，还让人以为他们这些外卖的骑手是在过一场嘉年华，因为这不马上就要圣诞节了嘛，今天就是平安夜了，对不对？外卖骑手也是人呐。他们呢工作一年也非常辛苦，也许到过节之前也想释放一下，但其实不是大家都知道外卖骑手非常辛苦他们可能没有心情，也没有时间去过这种嘉年华，更何况国内也不过洋节嘛。真实的情况是12月22号这一天，在湖南省长沙发生了一起围绕着外卖骑手的严重的群体性事件，又出事了。今天我们来讲一讲这次事件以及它后面的背景我操！走！事情的起因呢是12月22号的下午3点钟左右有一个美团的骑手呢，到湖南省岳麓区有一叫核能普利小区去送外卖。到了门口之后呢，他想骑电动车进去结果呢，那保安就出来把他拦住了，不让他进。这个小区最近刚刚公布了一个新的规定，说外卖骑手的电动车不能进小区。你要进小区的话，你就只能下车推着车子进去，或者是你步行拿着外卖单子进到小区里去送。那外卖的骑手肯定不愿意你想想小区那么大，如果要是步行进去或推着电动车进去，那时间就花费老鼻子了，对不对？那你想想，对于外卖的骑手来说，时间就是金钱，效率就是生命。你如果进去的话，10几分钟才找到点外卖的那个人，你可能就超时了。你一超时，平台罚你，然后呢，人家那个点外卖的人说不定还给你投诉，一投诉又罚钱，那最后可能这一单就白送了，说不定还能罚不少钱，这一天半天的活都白干了。所以对于外卖小哥来说，肯定不希望进小区要步行或者推着电动车走，所以这个外卖小哥就想直接往里头冲。那人保安也不按呢，因为小区里头制定的规定就是说，你外卖的骑手骑电动车不能进。那人家作为保安来说，他要执行这小区里的规定就拦着这个外卖小哥。这外卖小哥估计也是着急他就想强行往里闯。双方在这个拉扯的过程中，这个保安一下就被撞倒在地，就躺在了地上。看那个电动自行车就几乎压在了他身上大家可以看小区的这个监控录像，整个过程都拍了下来。就在这个时候呢，这小区里其他地方就赶过来2个人，一个可能就是这个小区里的其他的保安，看到自己的同伴被撞倒到地上了。另外呢，有业主就过来了。业主过来之后呢，就跟这个外卖的小哥之间发生了言辞冲突。为什么外卖不能进？是不是把骑手不当人搞？傻逼，不是把骑手不当人搞，是你自己没把自己当人看。牛逼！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场我这个角度的这个视频应该是这个外卖小哥的同伴拍的估计是可能是旁边来了这么一个另外的外卖小哥，因为这撞人的外卖小哥呢还在那个电动车上骑着没下来，然后这个人呢这个视角呢是站在旁边用手机，那就跟这个当时小区里出来的业主发生了冲突。梅溪湖核能普利的业主不把骑手小哥当人看来，告诉我，自己把自己当人看，你就是个人。人的前提是遵守规则。规则是什么？规则就是不让外卖小哥骑电动车进嘛。那双方这你一言我一语，双方的话说的都不是特别好听那双方彼此之间都有脏话，但是意思大概有这么几层，就是外卖小哥希望能够到小区里去送餐，但是业主认为已经有规定了，你们就应该遵守规定，这是一层意思因为我想在这里他强制派单，像你们小区不点外卖，我们就不也来了吗？你跟业主讲不要点外卖，然后你给站点讲这个小区不送。第二层意思呢，那外卖的就说了，既然你们小区里头不让往里头骑行那你们小区的业主别点外卖你们点外卖了，那平台给我们派单了，那我们就得送。结果到了门口，你还不让我们进，那不让我们进的话，那我们将来有可能被平台罚款呢。
业主现场就跟他说，既然如此，你们跟外卖平台去反映，你们不要给我们这个小区送了，我们小区完全可以不要外卖啊。第三层意思，就凭他这个位置，躺到这儿，1个月外卖白送，这就是法律。我们有监控有视频，我现在不给你讲了。没事，这里这么多间，那里有个摄像头照着的。对，这当时业主就说了，你把人撞了，你得负法律责任，报警让警察来。当时呢，保安也说了，我们都有监控录像，警察来了之后看处罚谁。这业主就认为这个外卖小哥啊，实际上在这个过程中间触犯了法律。你把人撞倒了吗？说不定受伤了吗？对不对？受伤的话，你这属于交通事故，你这属于撞人呢。那外卖小哥当时就不服，这就是法律，法律鸡巴来，法律鸡巴你牛逼！包了。你看看警察过来是看哪一方面？要躺在地上。说什么法律？法律是啥？法律是鸡。我说这不是脏话啊，就是那 G7，大家都知道 G7加上俄罗斯加起来就是鸡。外卖小哥还挺有国际常识的，那言下之意啊，就是 G7加上俄罗斯之间就没有什么法律了，大概是这个意思啊。双方呛呛起来之后呢，据我的了解呢，后来警察就赶到了现场，结果这个外卖小哥啊这边呢就把他们拍摄的这个视频呢发到了外卖骑手群。发到外卖骑手群之后呢，很多外卖小哥就闻讯的赶过来了。那现场就不是2个外卖小哥了，呼啦啦来了几十名外卖小哥。到了现场之后呢，好像就把这个小区的门口给堵上了。不叫了！大家可以看视频啊，堵上之后，那外卖小哥们那心比较齐呀，就在那现场喊。就要求这小区道歉，集体道歉。你们欺负我们这个外卖小哥了，你认为我们外卖小哥不是人？是人的话，你们小区的电动车可以进，为什么我们外卖小哥的车不能进呢？道歉，要求道歉。然后呢，还在那也说了一些脏话，我看了一下，喊了3、2、1，又喊什么傻叉什么之类的，这种话我都说不出口啊。据说警察赶到现场之后啊，对双方进行了调解，但是具体人有没有带到派出所，我就不知道了。一般当地的警察处理这种事情啊，总是把涉案的当事人先带离现场，然后呢，带离现场之后，这事情相对来说呢，这个地方没有冲突点了。但是现在我们对现场的原始信息比较缺失，我们不知道，因为当地的警方就这件事情啊，也没有发布警情通报，所以我们不知道警方在现场啊第一时间是怎么处理的。但是我看业主群里流传的信息显示啊，大概在6点钟左右就来了一些特警，那就是冲突升级了嘛。那你从一个单纯的外卖骑手跟物业之间的这种简单的冲突，演变成了群体性事件。那在中国大陆来讲，那马上就开始维稳体系启动了，所以特警就赶到了现场。特警赶到了现场之后啊，这事情呢就慢慢平息了，把那个外卖的小哥啊就都驱离了，赶紧去送餐，是吧？但是到了晚上10点钟的时候啊，突然又来了几百名骑手，又赶到了这个小区门口。就是。河南不离西门有那个刚才有人打我，不是，叫人西门走什么出来啊？然后到了小区门口啊，又把小区门口给堵上了，然后还有很多外卖小哥呢，就围着这个小区啊开始转来转去，包围了，就整个把这个核能普利小区给包围了。包围了之后还鸣笛啊什么之类的啊，打起来了！他妈的是谁动手了？我操！冲突就升级了，警察再次赶到现场。那你说这次啊，我估计很多外卖小哥啊，肯定就是觉得这个小区啊有问题。为什么呢？因为你不让这个外卖骑手进呢，那他们外卖骑手，那你不进的话就赚不到钱呢。你如果要是不让骑手这个骑车子进去，那延迟下来的话也赚不到钱呢。所以外卖骑手跟物业之间的冲突，跟这个业主之间的冲突啊，外卖骑手肯定是希望你能够取消，就是这个不让他进的这样一种规定。我看到那个业主群里头有业主就讲，他们是希望啊，拿这个小区啊，做一个试点儿。为什么呢？因为长沙市有很多小区啊都不允许外卖骑手进去。
那呢，如果把这个小区攻陷了，那你其他的小区不也都形成了个样板了吗？就都让这个外卖小哥进去了吗？那么外卖小哥那不就取得了维权的胜利吗？我说这个维权啊，是打着引号的这个维权啊，所以他们晚上啊，可能才重新聚集到小区啊。那聚集到小区之后，那警察就又来了。警察来了之后啊，就开始跟这个外卖小哥之间进行隔离呀。好像是个野猪吧？但我看现场啊，就这天晚上视频挺多的啊。这个视频中间，警察总体来讲是比较克制的，也没见警察跟外卖小哥之间直接发生冲突。然后这些外卖小哥呢，就源源不断的从这大街小巷啊，就赶到了这个普利小区。中间我看到半夜的时候，在那马路上就过来。后来呢，这个外卖平台就采取了一些措施啊。在当天傍晚的时候，像美团呐、饿了么就把这个小区的外卖订单给取消了。那你不能再让这个小区点外卖了，已经发生冲突了。然后你冲突之后，你进不去这个小区，对不对？人家点外卖的不干了，这个外卖骑手又不干了，又聚集到这里，所以他们把单都停了。但不管你停没停单，外卖小哥在晚上10点钟又重新聚集到这个小区了。我估计他们的目标真的就是希望这个小区啊能够取消让外卖骑手进入小区骑行的这样的一个规定。后来警察呢就把那个路口啊两边的路口好像给封起来了，就是说你尽量不要到这个小区周围了。那不让到这个小区周围，这些外卖的骑手也没散，他们就开始在其他的大街上开始巡游。巡游的过程中，不就有人开始喊起来了，起义啦，起义啦，还有人鸣笛。结果这个时候呢，我看还有一个不知道是不是外卖骑手的人啊，穿着一个黄色的衣服就出来了，还说见到枕为什么不跪啊？这个整个的事情就开始有点歪楼了，是吧？因为这有点给人感觉像万圣节嘛，万圣节不就是各种 cosplay 的？你看这都出来了。就警察的现场呢，就劝其他的人赶紧回家。可以了，继续，走动了，走动了，散了吧，走了啊，走，大家有希望。到凌晨4、5点，我看到大街上还有很多外卖的骑手啊，都在大街上还在那不停的骑行呢。快到天亮的时候，他们聚集到那个路口。聚到那个路口过程中，就围着一个圆圈开始不停的骑行，骑得还挺好看的。你别说这外卖骑手们啊，我看他们平时因为天天赶路，骑得比较快，骑电动自行车的水平挺高。所以你看，这骑着一个圈一个圈，给人感觉像一个行为艺术嘛，像一个表演一样。尤其是在无人机拍的这个现场画面看起来啊，确实挺好看，给人感觉好像就是一个大型团体操一样的，或者搞奥运会开幕式的时候搞的那种表演啊。到第二天。我看那个长沙市的市民啊，给我们发来的私信，说那个路就整个被封锁了，路两头全部都有特警。然后呢，这小区里的外卖呢还是送不了，说京东外卖好像可以送，但是呢，像美团呢、饿了么这些都不能送。那也就是说，暂时这个外卖的订单就都停止了。整个事件的来龙去脉就是这样啊。那后续的处理我们不知道，我听说是抓了3个人啊，就整个这个过程啊。接下来我来讲一讲我对这件事情的看法啊。首先第一点啊，就是这个事情出来之后，外网报道的方式啊，全都是说，哎呀，看到没，起义了，外卖小哥被压榨，被压榨的过程中间，然后呢，他们要反抗，你瞧到了吗？中国大陆整个都是火山口啊。外卖小哥怒吼一声，走到大街上，你看外卖小哥、无产阶级这些人的洪流汇聚在一起，让共产党这些人战斗吧！我当时我看这2天这个法轮功的媒体啊，当然还有一些这个法轮功的外媒媒体啊，基本都是这个调调啊，在报道这件事情啊。我觉得这个事情啊，这个报道方式啊，确实有点可笑。我呢来讲一讲我对这个事情的看法啊。首先第一点啊。就这个事情啊，在我看来，它不是阶层冲突，因为关于外卖的事情啊，我们过去也做过很多次节目啊。
你说有没有阶层冲突？有没有阶层对立？有没有资本跟劳工之间的对立？当然有。我过去专门做过节目，那美团呢，那个大数据算法的方式，讲到外卖骑手被困在这个算法里，讲过很多次了啊。但是这次事件并不是所谓的阶层对立，大家看一下这里头对立的双方是谁呀？并不是美团这个平台跟外卖骑手之间的对立，对立的是一个小区里的业主和物业跟外卖骑手之间的冲突。我来给你讲一句话，就平台这位置躺到这儿，1个月外卖白送，这就是法律。法律几把人，法律几把你牛逼。扒了。你看看警察过来是看哪一方面？底下躺在地上。这个冲突是阶层冲突吗？显然不是啊。在这个冲突过程中间，谁受伤了？是那个保安受伤了。保安被外卖骑手撞倒在地。那个保安呢，其实是属于社会弱势吧，他们的收入比外卖骑手还要低。你去看全国各地，保安的收入是比外卖骑手还要低的。那你想想，这个保安被撞倒在地，那他成受害者，那谁受害？谁施害的呀？那不是外卖骑手把他撞倒的吗？那假如说外卖骑手跟保安之间发生的冲突，这是阶层对立吗？不能这么讲吧。这个我也查了一下啊，这个核能普利小区啊，它在这个长沙市啊，算是一个中产阶级社区，二手房呢1万多块钱啊，一套房子100多万块钱，物业费每平方米是1块9毛8，在长沙算是比较贵的啊。但就算是中产阶级的一个社区，它跟这个外卖小哥之间，它也并不属于一种阶层对立。它这本质上来讲是什么呢？本质上来讲啊，它实际上是一种利益平衡之间的关系。这里头我给大家详细分析一下啊。为什么说是一个利益平衡的关系呢？首先，在这个新闻里头，外卖小哥反复在问：为什么外卖不能进？是不是把骑手不当人搞？傻逼，不是把骑手不当人搞，是你自己没把自己当人看。牛逼啊！你们小区里的业主电动车可以骑进去，我们的电动车为什么不让骑进去？这不就是歧视吗？不把我们当人吗？这句话有没有道理？我觉得没有道理。为什么没有道理？为什么外卖骑手的电动车不让进小区呢？在全国各地有许多小区都有类似的规定，一开始并没有，但是后来都有了。我觉得这是基于小区里的管理需要，这里的管理需要主要是基于安全考虑。安全又有2个层面，第一个层面，小区里面很多都是人车分流的，就我们今天事件发生的这个小区也是人车分流。所谓人车分流，汽车跟人是分开的，但是电动车进小区，他们呢是走在人行道，走在人行道，它就会对人行道里的行人，尤其是老人和孩子构成很大的威胁。那么基于安全的考虑不让你进，这当然有道理了。那有人就说了，那为什么小区里的人允许电动车进，你这外面的人，外卖骑手的电动车就不让进呢？这不就是歧视吗？其实还真就不是。为什么呢？因为小区里的业主啊，你是没有办法禁止他电动车在里骑行的，对吧？因为他是住在小区里面了。更重要的是，小区里的骑行它可能有限速标志，可能你像我在北京住的时候，限速标志就是5公里。那么小区里的业主有遵守这个规定的义务，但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外卖骑手为什么要骑车进小区？他就是因为走进去太慢嘛？你觉得他进到小区里头，他会遵守每小时5公里的时速这个规定吗？显然不会啊。在全国各地啊，已经发生了很多起这外卖的骑手骑着电动车进小区，把老人撞倒，把孩子撞倒，把孕妇撞倒所发生的交通事故。但是这些外卖骑手由于本身都属于社会底层，一旦撞倒了，要钱没有，要命有一条。那对于小区的一些业主来说，这不是一个非常大的安全隐患吗？这是一方面。另外一方面，对于很多小区来说，他要求外来人员进入小区都必须登记。你比如说我当时在北京住的小区，我当时是业委会的委员，我们就要求所有进入到小区的外来车辆、外来人员进入小区都必须登记，登记你的身份证啊，登记你的电话号码啊，登记你去找哪户业主啊。为什么？安全溯源呢？因为你进来的话，一旦出事儿的话，你跑了谁知道？你也有可能是外卖，也有可能是小偷呢，也有可能是想犯罪的人呢。如果你穿着一个骑行服就可以直接进入小区，那这小区的安全怎么管理啊？所以对于小区来说，基于安全对外来车辆和人员进行管理，我个人来讲是没有问题的，从我个人角度。
因为小区的所有的权利不是基于人权，这里我反复讲一下，是基于业权、业主权利。小区里的人所有的行为都是基于业权进行产生的，基于业权进行管理的。为什么业主可以走进去随便？为什么你外来的人不能随便走进去？是因为小区里的业主是这小区里的本身的主人呢，他的家在这里头啊，他是业主，他基于业主产生的权利啊。你外面的人没有小区里的业权，你当然不可以随便进入这个小区。道理就是这么简单，这里不涉及到什么人权不人权，跟人权不人权没有关系啊。所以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所以这里头也不涉及到歧视。第二，在这个过程中间啊，如果有问题的话，我认为这些外卖的骑手啊，应该跟外卖的平台去反映。这里问题是平台的问题，你在小区里面你们这边帮我们，就说进入到这个小区，他们不让进了，必须走进去。那么这个时候，他如果超时了，你外卖平台应该对这个小区里头设置单独的配送时间。你正常的配送时间可能半个小时，那你这个小区里头可能就需要40分钟，甚至45分钟，留出这样的时间。所以，配送员或者说外卖员，如果认为这个小区里的规定导致他配送过程中时间有可能超时，他应该去跟外卖平台去反映啊。你跟小区的物业反映这个东西啊，我觉得没有道理，因为任何小区都有权制定针对本小区的进出人员的管理办法。这个本身呢，就是我刚才讲的是基于业权产生的权利。比如说我这个小区里头就不让养猫养狗，你要想养猫养狗，你到别的小区去，这没问题啊，因为我们小区就是不让养猫养狗。比如说我们这个小区里头就是不让外来车辆进入，那你外来车辆就只能停在外面。我们这个小区就是不让外卖小哥骑着电动自行车进，对吧？那么这种情况下，基于这种管理规定，如果你们外卖过程中间有问题，你应该跟外卖平台去协商。你这个围攻这小区，我个人觉得没有道理。这里头并不是因为外卖骑手本身都是社会底层，所以他们做的什么事情都是对的，这一点我是很反对的。我们基于一种所谓的社会利益博弈的时候，要平衡各个社会群体之间的不同利益，不是因为谁弱势谁就有道理，谁相对来讲在这个社会中间他比较底层，他比较穷，所以他的要求都是合理的，不是这样的，并非如此。外卖骑手的利益需要维护，业主的利益也需要维护，这中间如何平衡，这需要双方的博弈，需要社会各个阶层来共同来探讨。但绝对不是说因为外卖骑手他们本身穷被压榨，所以他的要求都是合理的，并非如此。这是第3点。第4点啊，其实对于外卖的最后1公里的问题啊，这几年啊矛盾很多，此起彼伏，就是因为很多小区基于安全的考虑，对外卖人员设置了各种各样的障碍，有的就是不让你进，有的呢就是你要进的话，你就只能步行进去。那外卖员肯定是不干嘛，因为有人会点外卖嘛，对不对？就在今年的9月份，同样是长沙望城区也发生了一起类似的事件。当时也是因为这个小区不让外卖骑手进，结果外卖骑手呢就把这个望城区的小区也给围攻了。围攻了之后呢，就在那个地方也在喊各种各样的口号。我知道这些外卖人员啊，生活非常辛苦，不容易啊。但是用围攻小区的方式啊，解决这样类似的问题啊，在我看来啊，非常中国化。但是它本身也不符合法治社会的这样一般处理问题的方式。但是那件事情过程中，我看了一下，当地的警察到现场就劝这些外卖人员，然后就答应他们说，第2天就在社区里头，有社区啊、小区的物业啊，还有那个他小区里头一个餐馆啊，共同几方坐下来商讨问题。为什么呢？因为那一起冲突是因为这小区里头有个餐馆，小区里的餐馆呢，有人点外卖了，要到这个小区里的餐馆去取外卖。然后呢，小区里的物业不让这些外卖人进去取餐，导致这个冲突。当然，最后协调的结果我不知道什么内容啊，但我看现场的警察呢，总体来讲态度是非常好的。但是呢，外卖员就是想了，说如果明天下午5点钟不解决这个问题，我们明天还要来，还要围攻这个小区。我不知道各位啊，听到这样的现场的声音啊是怎么想的啊？从我个人角度来讲，其实我并不认为当时的这些外卖人员他们的这个要求正当，因为其实这个小区里的餐馆主要是服务这小区里这个业主的，
你外卖的人到这里点外卖，在我看来，可以这个物业就直接禁止那里头那个餐馆里头直接让外面人取外卖，完全可以制定这个规定。因为你在我小区里头办餐馆，你不是在外面，小区里头你这个本身的权利是受到限制的。我在北京住的时候，我们小区里头就有一家餐馆。那么这个小区里的餐馆，你外来人到这里头小区里要吃饭，进门口都需要登记，别说你去取外卖的了。所以啊，在我看来，就是在小区里头的业权管理跟普通的一般市场上的敞开了的餐馆是有区别的。这是我说的第4点。第5点，我今天探讨这个问题有没有解呢？其实这些年啊，关于这个外卖的最后1公里的问题啊，全国各地啊，其实很多物业公司啊，包括地方政府啊，包括平台啊，已经想了很多办法。比如说，很多外卖这个平台就对类似这种小区采取了超时不罚的措施，就是你超时了，规定半个小时到，你没到40分钟到，不罚你钱，不算超时。但是对于外卖骑手来说，他可能不仅仅是在于超时罚不罚钱，因为耽误他10几分钟，在那个送餐高峰期时间，可能耽误他挣好几十块钱。所以外卖骑手即便不被罚钱，他可能也希望这小区都取消禁止他们进入的这样的一个规定，这是利益驱动导致的嘛，是吧？但是我看啊，国内有很多社区里头做了这样的尝试，比如说你像万科，当然我补充一个信息啊，咱们今天出事这个小区也是万科物业管理的，万科物业管理的确实非常好，他们就把有些外卖骑手啊提前做了这种认证备份，所以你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呢，你可能不需要下车来填单子，你只要扫一下码，3秒钟就可以进小区了。那这就是属于管理创新。那么进小区的车速问题怎么解决呢？我看有些社区就采取的办法就比较好，比如说有些社区里就规定了，你外卖骑手到我的小区里头，你不要进，你放到我社区这个地方，放到我们这个小区这儿，然后我们小区里头，搞一个2次配送，你把你这个送到哪一户的人搞清楚，我们小区里头自己物业派人进行2次配送，这样的话，你外卖的人就不进我们小区，安全了，小区安全了。同时呢，我们小区的人负责2次配送，又不影响业主的使用。当然，这肯定是比较好的小区采取这种措施啊。还有的小区我看采取的办法也比较好，他说搞了一个外卖缓冲区，就是你外卖的骑手到我这小区里头来，电动自行车不可以进，因为你们的电动自行车速度太快了。我们小区里头规定呢，骑行速度就是5公里啊。于是有些小区啊，就在小区里头放了一些专门给外卖骑手换乘的电动自行车，这些电动自行车的时速就只有每小时5公里。你骑这样自行车，你在小区里头骑行没问题，你不会碰到人，或者说你碰到人的话，也不会导致比较严重的交通事故嘛。那这些都属于制度创新，大家可以看到了吗？就是这些制度创新本身就是在努力的平衡外卖骑手跟小区业主跟物业管理之间的利益之间的协调。那类似这样的解决方案，在我看来都是非常不错的。但这里头有个前提，类似这样的小区里头都是属于管理比较好的，物业费比较高的。那物业费比较低的，他可能配置不起这样的管理措施啊。他可能自己不可能再把自己的物业人员拿出来进行2次配送啊，不可能给你配电动自行车啊。但是我基于业主的要求，我就不能让外卖的电动自行车到里面去开，那这怎么办？那这个就需要你平台跟你自己的骑手之间做利益平衡了。如果你不愿意给这些小区里头配送，你们就把这小区拿掉就好了，对吧？如果你愿意给这些小区配送，你可以告诉骑手，这些小区就慢，你们自己去选。你给这些小区配送的时候，你可能收入就低，但是前提是大家都必须遵守一个基本的规则，小区里制定的这个外来车辆、外来人员的管理规则，外卖骑手也有遵守的义务。节目的最后，我还得想讲一下啊，其实类似这种所谓的平衡社会不同群体之间的利益管理啊，在任何国家都有，在日本也有，在美国也有，它不涉及到所谓的意识形态。所以啊，把这个世界啊归结为什么外卖骑手受压迫，然后呢他们要起义了，他们的整个中国国内都是火山要爆发了，你看共产党的统治下不去了，我觉得就太可笑了，是吧？所以我们呢分析社会问题，
还得拿出一个就事论事的这么一个态度啊，才能真正看清中国各种各样的社会新闻的本质。好了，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各位。为什么外卖不能进？是不是把骑手不当人搞？傻逼，不是把骑手不当人搞，是你自己没把自己当人看。牛逼啊！这么傻逼的人，什么小区的规则？你自己把当人看，你就是个人；你不把自己当人看，你就这就是核能普利的业主啊！来，我说的，梅溪湖核能普利的业主不把骑手小哥当人看，来告诉我，自己把自己当人看，你就是个人。人的前提是遵守规则。既然物业做不到送上门，没有道德绑架这个东西。因为我想在这里啊，他强制太大，像你们小区不点外卖，我们就不来了吗？你跟业主讲不要点外卖，然后你给站点讲这个小区不送。对，所以说啊，这里问题是平台的问题，应该像你们问题，你别找我来给你讲一句话，不点外卖，用平台这个位置躺到这儿，1个月外卖白送，这就是法律。法律几把人，法律几把你牛逼！你看看警察过来是看哪一方面？你要躺在地上。我们有监控有视频，我现在不给你讲那里。没事，这里这么多间，那里有个摄像头照着的。对，有监控照着，我现在不是跟你讲派出所了，下次门岗这个规矩，只要你没撞他没说他，他可以躺的，不要怕兄弟。哎呀，还牛的！我们不怕。把自己当个人，人最上前提遵守规则，知道了不？还有录视频，给我录清楚点。我现在给你拍的清清楚楚，兄弟。真这个东西，派出所来了，我会给他看视频。报警了，报警了。我现在跟你说这么多东西干嘛？派出所来了，我跟派出所说。你是哪一栋的啊？那警察过来问我哪一栋，我都不会告诉他。是的不？问我哪一栋的。这么牛逼啊！